女强人竟也有小鸟依人的一面，就连被人握一下手都要害羞好久。但在此之前，穆幽月的脸上还挂满了震惊和恐惧，只因有消息传出赤血山在城外滥杀无辜百姓，就连案发现场都布满了血迹，一旁百姓哭天喊地，天杀的赤血山简直毫无人性，连个孩子都不放过。此时穆幽月眉头微皱，眼神凝视着正前方，眼眸中闪现着一丝光芒。下一刻，只见人群上空还飘着几个幽灵，他们满脸悲伤，并且一直伸手想要去触摸，但每次都扑空。见状，穆幽月从储物袋中摸出了御灵网，神不知鬼不觉地将这几个幽灵给收了起来。想要知道真相，直接问被害人才是最快的办法。正当他要转身离开时，突然迎面撞到一堵肉墙。大晚上的谁不睡觉啊？怎么还有人在外面乱溜达？这时一阵吸气声在头顶响起，穆幽月捂着脑袋向上望去，这一抬眼竟然直直地对上了景王的视线，仿佛像见鬼了一样。怎么每次都是半夜遇见他？什么坏习惯？天天晚上出来溜达呀？为了防止事情败露，穆幽月赶忙一脸萌相地趴在景王胸前问道：“没有撞疼你吧？”景王低头不由感叹：“不愧是小怪物，胆子果然大，竟然还敢上手。”没等穆幽月开口，景王先问道：“这里刚发生命案，你跑来做什么？”穆幽月随口回了句：“凑热闹呗。”一旁云清嘴角一抽，合着你俩一天天闲的都跑荒郊野外凑热闹。景王挑挑眉，带着几分难以捕捉的笑意：“巧了，本王也是凑热闹的，要不一起吧？”穆幽月摇摇手：“我看的差不多了，得先回去了，你继续吧。”刚转身走了一步，景王就把他后领给揪住了。穆幽月转头气呼呼地问道：“干嘛呀？”景王松开手，随后指向右边的一个方向。穆幽月顺着看去，仔细看了好一会，这才忽然发现案发现场的人群中有一名男子正在鬼鬼祟祟地离去。穆幽月见状不禁产生疑惑，此人神情紧张，言行举止更是小心翼翼的，并且还一直在案发现场来回转悠。这时景王也说出了自己的见解：待在那半晌有余，肯定不是像我们这样来凑热闹的，他绝对有问题。随后景王一把握着穆幽月的手，紧接着低头看向穆幽月：“我们跟上去瞧瞧吧。”此时穆幽月早已羞红了脸，整个人都仿佛懵了一样：“我们上哪去啊？”